人儿要将我骂，我有心栽一朵，又怕旁人笑话。我有心栽一朵，又怕来年不发芽。茉莉花是流传于浙江、东北、华北地区的民歌，曲调优美流畅。金蛇狂舞是聂耳根据民间乐曲倒八版整理改编而成，整首曲子描写传统节日的人们锣鼓喧天、热烈欢腾的气氛。即将上场的这些小朋友在学习二胡的时间并不长，却都勇于上台挑战，希望嘉宾们多多给予鼓励哦。